向胜利迈出了第一步。嘉文、信，你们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性感、雄伟、粗壮，这是美丽的他。那当然，人呢？他在。Oh fuck！ 亲爱的盖伦阁下，我们是站在同一阵线的，我们都憎恨着诺克萨斯的邪恶。那你推错塔了吧？就这点爱好，情不自禁。我个烂子，输得跟抹布一样。不，胜利靠的不是塔，是信念。无论我犯下多少错误，我会全力去弥补。盖伦阁下，我的剑就是你的剑。义大师，无极剑道的守护者，当他来到英雄联盟时，不得了了。话虽如此，但我确实犯了错误，全因我的不良嗜好，改不了了。盖伦居然原谅了我。出来十载一事无成，我蛮三刀空有一身本领，人家盖伦居然能宽容我的莽撞。七长者祝福了我，我要再次去消灭盖伦。红豹，邪恶势力身上居然带着红豹，还要抢去杀盖伦，我蛮三刀两肋插刀，红 buff 我就收下了。红 buff， 嘿 ，lady， 想要欺负盖伦，先把红 buff 留下。滚！能滚，扛住他！哎呀，菊花！从面相上来看，像是个苦逼的高手。在下乃拯救世界之赵信，无奈世界一直在坑我，躺着也中枪啊。我蛮三刀杀人只需三刀，然而世界都在嫉妒我。这两个人你也是来拿红 buff 的吗？ buff 归你，菊花归我。爽快，那动手吧。红 buff 是我的，菊花也是我的。不得了了，三大高手齐聚首，接下来会发生什么呢？哟，三大坑爹哟，三个人头都是姐姐我的。又是这个卡特琳娜，我赵家枪怎能败给这个小咖啡刀？无论多少错误，我都要去弥补。区区小伤，何足挂齿？无极剑圣在此！我蛮三刀，天下第一刀，越是在女人面前，越是要展现我五秒雄风。多少时，大家同心协力，我的剑就是大家的剑。从来没有过，从来没有过。我赵信还有爬起来再战的时候，一点寒芒先到，随后枪出如龙，这就是我，何当总管赵信。同病相怜，英雄相惜，一见如故。蛮大哥，一二哥，赵三哥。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出天坑。桃花也含香，只有坑才懂另一个坑啊。坑不是错，知坑能改才是真英雄。英雄就是要撸得起来。哈，蛮异性齐聚首，看样子荡气回肠英雄时代即将拉开帷幕，我也该做点什么了。